照脸，你也很强大，要流汗了。马上，马上，马上！加油，加油，加油！五、四、三、二、一，好。继续。来，很行。又是雅晨在你上，我坐不住他。我坐不住了，整不住。五二三七，再帮你再来七。可以。搬家。你自己搬上去，别一会儿搬上不去了，白给你搬。竖叉横叉已经压完了。这是在干嘛？弄完又弄，撕腿，来试试来。缩骨功是不是也这样练？缩骨功。温馨提示。舞蹈不是缩骨功，咱是想把这个练长喽。这样练腿能练长。来一次，压完这个压什么？压完这个搬腿，搬完之后是，对，后腿。这样练腿就能长，能长。试试来。至于比个耶，不疼啊，说明你进步了。耶，至于比个大拇哥，来这个，可以。好，这是几年级的？我几年级了？三年。几年级的？几年级的吗？直接能睡觉了，能睡觉。这个疼吗？练练就没那么疼了。完了，下一段我加油，让司仪压你。我是压不动了。下个给他们，我是练一下。好。是挺憋的。雅晨酱。哎呦，我站不住这个。整完这个整哪了？整完这个搬腿。放松。哎，你别说，你这有进步啊！虽然咱在低下，但感觉也不一样了。五、四、三、二、一。其实我就不喜欢练了。没看出来。这一看就哭，我这心里啊，于心不忍啊。什么时候到另外一个环节？这个最后一个了。着急了。嗯，着急。还这么着急、啊？什么时候压大瓜和小瓜？大瓜跟小瓜。他这个大腿粗，坐坐他腿上的那个女孩都被他的腿翘上去了。看出来了啊！你别动啊！你别跑，往哪跑？什么时候压大瓜跟小瓜？大瓜。老师啥时候压大瓜跟小瓜呀？来吧，搬盆腿吧，来。大瓜跟小瓜。嗯，这孩子他主要是胖乎点，肉多，然后腰腹的位置一搬腿就卡住了，那多少也是有点硬。
跟另外那几个比，硬一点。大胯压完了，来，旁前腿啊，预备，五六七，走，踢，搬住啊，搬住搬住，来啊，自己使劲儿，对，搬到自己的极限啊，搬到自己的极限。主要是肉限制了他的角度，那肚子上有肉，大腿上有肉，他卡住了呀。很行，往里搬，哎，对，你看，他实际上嘛，他也能搬上去，但是他的肚子上的肉卡住了，他搬不上去。你看你这几个瘦了点的，肚子肉少的，就不卡住了。再用力，好的。嗯，稳定了哈，四爷用力，把地的膝盖伸直，高阳用力，高阳，地的膝盖，注意膝盖别弯啊，来，阿五，稳住阿五，好，其他人下。我想看看阿五能不能超越一下自己的极限，来，阿五使劲，三二一，用力走，顶胯，底腿站直，好的，阿五有变化，来，你们一起再来一次这个腿啊，一二三，往里搬，坚持三秒钟，来，五六七，走，踢，预备啊，一二三，走，用力，顶胯，好的，一二三，漂亮啊，落，来转反面，预备，加油啊，你尽量呢不要用手臂的力量，就是手扣住以后啊，调整你的胯，调整你的腰，调整你的身体的重心，然后帮助你达到这个角度，你光靠手臂的力量，你的手臂有多大劲能掰过腿啊，预备走，踢，加油，右下角的腿有点弯啊，观众提出建议了，膝盖伸直，四一膝盖伸直，膝盖再收紧，你看观众的眼睛是雪亮的啊，使劲儿，三二一，用力顶胯，好的，一二三，膝盖伸直，好的，落，对，你的底腿膝盖啊稍微一弯呢、啊、很清楚，来，旁腿准备，来，预备，右腿，五六七，走，踢，来，都往脑袋后面搬，自己搬上去，对，好的，哎，很行啊，很行，四叔还差点，把你的右腿搬到左耳朵的位置上去，再用力，对，把右腿搬到左耳朵，啊，这个已经到左耳朵上了啊，下一目标咱们就争取把你的右腿搬到左肩膀上面去啊，啊，行，很行，不错啊，松松再使劲儿，咱也不能老说是因为肉多卡的呀，来，五，来五来一次，来，加油，注意提腿膝盖，来反手再用力，你的左手搬脚跟，你右手去推你的小腿就好搬了，来，三二一，用力使劲儿，好，多少还是咱们有变化的啊，好，来，左腿，第一排第三个是左边数第三个还是右边数第三个，来，夸你呢，夸你软呢，
来，就是脚背硬点。预备，五六七，走，踢。不用客气啊，使劲往里搬。既然刚才搬的时候都不打疼了，那你就使劲呗，就练稳定性了，绷脚。对，不错，行，很好。宋，加油啊！你这腿比那腿强点，宋。来，用力。哎，不错。嗯，四姨的这个旁腿进步很大啊。他们也是从小开始练的，然后走专业以后呢，强度大一点。其实时间，长短也没法说，因为每个孩子的这个先天条件和训练强度是不一样的。啊，送前面的，来来来，加油，使劲，好下，来吧。准备后腿吧。Oh no！ 哎呦，太苦了。你们可以先把腰活动开了。行。啊，腰活动开了。要我给你压肩膀吗？不用。你不用，人家别人用不用啊？哦。来来来。我小的时候压肩就上瘾，最喜欢压肩吗？站立搬腿一次坚持时间，这个现在还没有具体的要求，只要他搬起来能够稳，然后能达到他的这个极限的角度就可以了。只要比如说咱搬十秒钟，你就稳稳当当的十秒钟，也别晃，膝盖伸直，并且能达到一个极限的这个腿的角度就可以，也并不是说你站在那儿搬十分钟、二十分钟就是好的。宋前面的他的旁腿搬的刚才还是不错的。来来来。练习搬后腿，首先你得多踢后腿，然后另外呢，后腿后胯呀，包括腰啊，它都得用到。然后可以先趴在地上做一个俯卧的搬后腿，先找找感觉，然后逐步的再，比如说你再到扶把杆，然后站立单手扶把搬后腿，等到稳定性再好一点，就可以离开把杆去搬后腿，都是一步一步来的。左数第三个，具体身高我也没问过。这个女孩子的身高，这不也算是人家个人隐私吗？咱也不能问呢。来，好了吗？快点，快点！练腿的这个过程已经完事了。我们前面是练腿，刚才没看到，现在开始腰了。啊，一会儿还有个后腿啊。来，好了没？提速啊！再活动就活动下课了。来，加油！来，耗一次，耗开了，再搬后腿可得劲了。闷挺啊！开门太吵了，外面。对，还要下腰。因为你掰后腿的话，肯定是需要用到腰的。来，预备，
下，夹耳朵眼睛看手。今天咱们直接250呗，250。下腰还得耗时间。抬头，肩膀摆正，别拧，手指按实了，还有50个数啊，加油。好，预备，起。来，预备，再来一次。来，再来一次啊！这次300个数，300个数，1人50，预备，下，眼睛看手，夹耳朵，手夹耳朵。抬头，加油，手指按实了啊！
循序渐进，一开始也坚持不了这么长时间，不知不觉的他们的力量稳定性都好。加油啊，还有最后一百个数了。好，预备，起，夹耳朵，收。我就记着，好像近几年号腰最多的时间最长的一次，就是好像是一七级的，当时一七级的学生，他们班当时最多好像是我忘了是哪个，就是一开始大家一起号，然后我就开始说时间，谁坚持不住谁下来，可以下来。然后最多后面有几个孩子坚持了十一分钟。好像是十一分钟，是十一分钟，应该是，就是他们自己坚持的，不是我让他们坚持。我就说你们坚持不住，我就下来。如果你能坚持住，就多坚持。每个人下来，我都给告诉他们，你已经坚持了多长时间。越是到最后的时候，他们越不想下来，知道吗？因为到时候你看五分钟、八分钟、十分钟，那个时候就自己很有成就感。四十分钟怎么耗的？就是你要下来就得挨揍了。就那么好的，来吧，后腿吧，来，来吧，哎，先甩腰吧，甩腰来，来，预备，那你行，你再耗一组，让他们再甩，预备，五、六、七、八、一、二、三、四，夹耳朵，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三二三四五六七八四二三四七八五二三四五六七八，好，收耳朵，走。来，准备啊，再来一次，再来一次。我看你们甩的不错，速度提升。这次最后一个甩完的人奖励他啊，十个，奖励他十个，加油啊！注意安全，不要憋气啊！你行不行？能不能喘上来气儿啊？老师，你只要不到一分钟，我大概就能喘。啊，行，还是十个啊。甩完快速蹲下，但是第一保证质量啊，你要是没质量了不行，没质量我直接就奖励你了。预备，五六七走。啊，小学生第一个，哎呀，阿吴和宋你俩是一起蹲下的，那你俩一人五个，一人五个，你俩快干啥呀？多练多得啊，快点，一人五个，我就说你以后你可以学表演啊。来，预备，五六七走。不错，来吧，后腿吧，来来来，来来来，后腿，谁第一个？小泉第一个，
小心已经准备好了啊。上不去我是锐角。那你为啥待在那边？可能这边你要是锐角，那我就是我是小一号啊。三二，那我是大一号，冲一走。四三二，
阿福，我跟你说，咱们这期课结束了，给你颁一个最佳表演奖。贴后腿，来来来，准备，一面二十啊！五，你干啥呢？五，来来来，你们先踢，不等了，预备，五六七，走，一打二打三打四。五打六打七打八打九打十打一摆正，二三别偏，四五六七八九十。哎，我发现啊，这个后腿啊，五六七八，一二三四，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三二三四，五六七八，四二三四，五六七八，五二三四，五六七八，好收。喂，第三组啊，预备，五六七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三二三四，五六七八，四二三四，五六七八，五二三四，五六七八。手夹你耳朵啊，收。来，第四组准备，预备，加油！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三二三四五六七八，四二三四五六七八，五二三四五六七八。好，现在小型甩腰的速度很快啊，小型你要不要挑战一下，看看一分钟现在能甩多少个呀？你看怎么不考虑一下吗？来，最后一组，预备。最后一组我不数了啊，我就数五六七八，你们自己甩，我看谁最后一个甩完的有奖励。预备，十个啊，五六七八，
四一的快。谁甩完了谁快速蹲下啊！看谁是最后一个。小吴，恭喜你，你最后一个。小吴再来五个，奖励你。你只比丝竹慢那么一点点。那你看，来，来五个，手夹。